师傅，你把车窗关一下吧，这风吹得我太难受了，把头发都给我吹立起来了。哎呀，这距离又没多远，现在开空调多费油啊！人已经到了啊。关键是你把4个车窗都开着，这样不仅费油、费电，还费人。我教你个方法吧，教你怎么把车窗开得比空调还凉快。您前面靠边停一下吧。第一，主驾车窗开一半，再把后排斜对角的车窗呢也开一半，这样子车内的空气就能产生对流，吹进来的风啊也特别舒服。第二，当车上有难闻的异味的时候，我们呀只需要关闭一个车窗，然后打开另外3个车窗，这样关闭的这个车窗区域呢就会形成一个高压区，那难闻的异味呢就会顺着另外3个打开的车窗呢给抽走。第三，当车上有人抽烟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把他那边的车窗啊给单独打开2指宽的缝隙，这样就会像一个抽油烟机一样产生了负压，那车上的烟呢就都会被卷走了。第四，开车嫌噪音大的时候怎么办呢？其实呀，我们只需要把一个车窗给打开一半，另外3个车窗呢都不要动，然后天窗给它打开1/3，这样子啊，不仅噪音小，而且吹进来的风还很柔很舒服啊。最后要注意的是啊，千万不要只开一个后窗，或者是把所有的车窗呢都给降下来，因为这样会让坐在车上的人被风吹得很不舒服，而且油耗呢还会变很高的。怎么样，师傅记住了没？没想到开窗还有这么多学问啊！但是你说太多，我记不住啊。你记不住收藏一下呗。